整生头上去了呢？别别别别，这找狼的情人咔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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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拉倒吧，别咔嚓，来，谢谢了吗？谢谢了，谢了行了，屁什么用的？你老说他说这么重干啥玩意？我都说一堆了，怎么就没个原则呢？啥原则呀？这不老包庇他呢？什么包庇呀？什么玩意儿包庇？我说包庇，包庇护着他。那个他脚那么个情况都知道，说的干啥玩意儿？那就拿下就得，说那么多干啥呀？这怎么我说多少回了，老记不住啊？老咔嚓咔嚓。他也不容易，这么大岁数跟着伺候咱爷俩干什么玩意儿？你老正激闹有啥用啊？老刘工作他也是很认真的嘛。咋的了，董事长？就你刚才这番话讲的，太温暖了。哎呦，哎呀，这牙呀，牙找的用麻。哎呀，拉倒吧你！哎呀，行了，坐好好，以后注意点那块底下。哎呀，煽情啊！一天到晚就煽情啊，这大老爷们儿。你煽什么情啊？你别那么事儿事儿的，你咋这些事儿呢？就是故意的，那嘎啦嘎啦响。不能提醒自己吗？不能提醒这个地铁的脚底下吗？这不就是故意的吗？什么是故意的呢？他就忘了呗，那就拿下来不就得了？怎么这么多事儿？大早上班，你怎么这么闹心不顺呢？这怎么回事儿？这是？行，行了，你忙你没事。你照完水去。干啥呢？搁这儿？你老支持他干啥？你个人不能动啊？这不干啥干啥呢？你这一天干啥？你这干啥？我倒点水干啥？我倒点水来。摸啥了？没摸啥呀、啊？这傲不怔的呢？你别那么多事儿，行不行啊你？这样，你闻闻，你闻闻那水。闻什么闻？你闻闻。这三四个味儿呢，是不是？你去洗手去，是不是抠鞋抠的？没味儿。那这行，我洗，我洗一洗。你找这么个地儿呢？你不说，我根本就没闻出来，这杯水快喝没了。哎呀，多坑人呢！这坑什么人呢？多少菌呢？都出味儿了，多。你们这是老朋友，敬别饮，对不对？我兄弟是，什么事儿都不算事儿，对吧？吃吧，别吃，吃饱了。你这样，你怎么高兴就怎么激动，都得吃饭，对，对不对？是，必须的，那吃是吃回去了。嗯，你能不能带走点？爸爸去啊，把那个背。那你的硬菜是干啥？打包是吧？给他打包，打包。行，谢谢啊，经理啊，服务员打包来。爷们，董事长电话。哎，你是把我那事跟他说了？没人说呀。哎呀妈，这时候来电话，我他要知道我就完了。赶紧接，还有啥事？先接吧，接完再说。啊。董事长，刘大脑袋。有什么事请指示。我还以为你自然醒呢。那啥，是这个事儿。我上次让你调查一下谢大脚的那新世界，你咋调查的？就是我这次来吧，我就为了招商能成。完我就跟董事长说吧，说谢大脚好像挺喜欢他。完了，董事长就让我调查一下谢大脚的内心世界。你就是情况复杂。哎，董事长，你听见了没有？哎呀，这山区信号不好，刚刚喊半天，嗓子喊哑了，啊，那啥，这个情况吧比较复杂的，它不是一句话两句话能说明白的事儿。越复杂我越想听呢，你说，你快跟我说说得了。一会儿木生来了，我摸不开问了，董事长就是想问。谢大脚到底喜不喜欢他？你就说大脚喜欢他得了。说啥呢？这不为了招商吗？对不对？招商引资。马老板呢？我是谢大脚，我喜欢你。至于细节呢，现在人太多，不方便说，以后再说啊。哎，董事长，哎，能听见了吗？哎呀，那行了。
哎呦我的妈，这太好！那好了，回来我给你奖励，你放心吧，提拔你。好。哎呦我的妈呀！这真太好了，你说，本来就是想上他投资，没成想还弄出个意外收获。哎呀，好事缘分，他就是。你搁那干啥了？别误会，放心，这不是武术打法啊！你放心，不干埋汰事儿，习武之人用暗器伤人埋法，不干的事儿。听好了啊，跟你没关系啊，站住！俩圈，谁被打出这圈谁算输。出棍，裁判。哎，这合理。行，预备，起。出了，你跑一圈来了，他讲好了吗？对不对？不出圈，对，没有办法了。要不要你胜了？出圈了，按规则办事。同学们，上课。